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新一期的冒险课。冲浪运动想必小伙伴们都不陌生。当然了，小编我说的不是网上冲浪，而是真正的海上冲浪。在蔚蓝无边的海洋中肆意徜徉，想必是很多人向往的事情。冲浪没有浪花要怎么冲呢？今天这个大神为大家找到了方法。视频的开始就看到一个挖掘机在河边作业，一铲铲的黄沙被运走，河水也顺着沟壑流到了另外一边的大海。原来这个大神是想利用地势之间的落差来制造浪花呀！快来一起看看冲浪效果到底如何吧。在突然卷起的浪花里，早就拿着冲浪板跃跃欲试的人纷纷跳下了水。虽然这个人造浪花有点小，比不上大海，而且体验者们频频摔倒，但是他们依旧玩的是不亦乐乎。看到这里，小编突然想到，这个地点很适合冲浪新手啊，既没有海上的危险，也有足够的浪花让大家尝试，可谓是一举两得呀。各位小伙伴们，意下如何呢？